根本勾不到吧。踮起脚尖死命勾，还是差得很远。Forever 21为了节省空间，每排足足塞了三样商品，最上面的高度还远远超过常人伸手能触及范围。衣服的，衣服也摸不到吧？对，完全碰不到。对，188。你觉得这高度你刚刚勾到哪里？能碰到一角而已。上层商品得靠服务人员用长钩拿，不过算一算，六个人却得应付整层爆量消费者，根本供不应求。像这样的状况也出现在年初进台的 H&M 上，服务人员一层楼甚至只有三个人。可以直接找服务人员帮他拿，不过我们自己要拿是没办法。会比较危险。就算拿到衣服，到了试衣间却是无止境等待。H&M 由于每层只有7间试衣间，平均得花20到30分钟。不过即使 Forever 21两层共30间试衣间，每管制试穿时间照样得等上半小时。结账也是乱。Forever 21没有引导动线，搞不清楚到底该从哪开始排。来到 H&M， 虽然动线清楚，空间大，但结账人员才5个人，要买个单得等到天荒地老。真的非常繁忙的话，可能就是大概30分钟吧。美牌平价衣强势进驻台湾，各家大打价格战，吸引消费者入内。不过平价背后动线规划却不完善，服务品质大打折扣。记者张德如、李佩璇台北采访报道。